所有灯闪启动不起来，这是上一期换下来的变频器啊，咱们拆开看一下。以前修过啊，也是这样的毛病，里边有个电容坏了。现在拆开看一下，壳子拿掉，咱们直奔电容。我去，这个电容你看自己就冒出来了，你看这个壳子顶掉了。上一次换的就是它，2年前换的。看似简单，不过所有螺丝都得拆掉，把这个板得反过来才行，套筒也得用上。这一路是给上边板供电了啊，这个电容出问题之后，直接影响这个显示。这次我准备把所有的电容全部换掉。下边这9个是25伏100微瓦的电容，我这几种电容都有，咱们直接更换。现在是用吸器把这个孔得吸开，这个距离比较近啊，所以说一下子能吸2个孔。它这个底板上配有3防漆，所以说电烙铁焊过之后呢就发黑。刮完清洗完之后呢是能稍微好点。最后呢，咱们再配点3防漆上去，把下边这个滤波板也拿出来，外边吹一下灰啊，你看这上都是灰。简单的拼装了一下啊，咱们通电试一下，通电，咱们看这个显示，看着啊，哎，一声响之后呢，启动正常了。现在呢，我用个导线转接这个康普端和 S1，给它一个启动信号，然后这个模拟量控制呢，接了一个信号发生器啊，就是这玩意儿。不过它这个最多就是 3.3 伏啊，有点低。有点低的话，你看最高 3.3 伏，它这个频率 16.2 赫兹，然后可以减点啊， 2.3 它就降成11赫兹了，然后 1.3 就变成6赫兹了。我是有点偷懒啊，可以用个定位器接到这个10伏 AI1 和接地之间。然后中心抽头呢，就是接 AI1， 这样来调节电位器，从而调节上面的频率。同时呢，下边这个 UVW 这个电压是会有变化的。我用这个晶体管测量仪功能，把剩下的这个电容都测了一下啊，这个都正常，包括容量呀、讯号值都正常。不过换了更放心，这个变频器它拥有8年多、8、9年了。对这个供电感兴趣呢，下期视频单独给大家介绍一下。这个其实很简单，变压器加上一个滤波板就行了。这样维修变频器里边那个开关电源啥的都可以使用。好了，下期见，拜拜。